他叫郭立维，因为不满同学睡觉打呼噜，他竟然用尖刀把同学残忍的杀害了。杀完之后，他竟然淡定的报警自首，毫无悔意。关键是呢，这两个人还是最好的朋友，这也让我们不禁感慨呀，高学历不代表着高素质，大学生凶残起来，那更是毫无人性。这起案子呢，发生在2009年，那就在11月13号这一天呢，吉林的警方接到一通报警电话。这打电话的人呢，声音是非常平静，说了：“你们来抓我吧，我在农业大学，我叫郭立维，我刚刚把我的室友杀了。”那警方来到现场之后呢，看到这报警人郭立维那一副文弱书生的样子，当时年仅23岁。他说的就是因为这个室友睡觉打呼噜，我太烦了，我忍不了了，我就捅死他。那究竟是怎样的原因让郭立维挥刀刺向了自己的同窗室友呢？仅仅是因为对方打呼噜这么简单吗？这一切呢，还得从他这个生长环境说起。那郭立维呢，从小出生在一个吉林的